我不是被勒死了吗？这里是推山，我回到了15岁掉下悬崖毁容的这一天。宋舒兰，为了你，他们竟然真的要把我害死在这里。主子，那里有匹马，要去看看吗？看死人也是，这么高摔下去，人怕是早死了。上面有人吗？救命！救救我！这命可真够大的，居然还活着。这位壮士，我是宋国公府二小姐，我姨母是陈王妃，王父是中书侍郎宋弘，求求你救我，必有后报。主子，是宋国公府的小娘子，宋家的人，带上来。多谢壮士相救。壮士，萧炎，居然是他，那个为了宋舒兰亲手将我关回地狱的人。怎么，怕本都？没有，只是听闻督主喜静，不敢惊扰。哪来的谬言？本都最喜欢热闹，特别是看人从嘴硬到求饶，从侥幸到绝望，那声音最是悦耳。把他扔下去。萧督主，我没骗您，我以前只在宫中见过您一面，才一时没认出您。我今天是我母亲冥诞，凌云寺的人都能证明。慢着，这玉是何处得来？我自小就带着，阿娘说是对我很好的一个姨母送的，说是最珍贵的遗物，不许我给任何人。我真的没骗你，求你相信我。怎的这么丑了？我丑怎么了？我丑吃你家米粮了？我丑碍你眼了？我只是走错了路，你不想救我可以任我死，为什么要救了我又吓我，把我扔下去？为什么要戏弄我？我到底做错了什么？你的妹妹只有舒兰一个，唐宁太不懂事。唐宁，你心肠怎会如此歹毒？竟然连一个庶妹都容不下！明明我才是嫡女，是宋舒兰夺走了一切，你们都护着她，说我不宽容。我只是想好好活着，为什么都要欺负我？阿兄，我好疼，阿娘，救救我！回别庄。
了。